将，天空一声巨响，大王闪亮登场。好久不见，宝宝们，有没有想我呀？好吧，其实我知道你们想我了。昨天晚上不是更新了一条崩溃的视频吗？然后刚刚的话，我就看到了有很多小宝就是留言评论，就是好久没看见我啦。快给我整的有点，就是有一点，眼睛有点湿湿的感觉，就是还是很开心，是有这么多小宝贝，就还记得我，真好。好啦，好吧，有小宝也猜对了，不是偷懒去了，因为当时季节不是结束了嘛，然后我的包季的代跑也做完了，然后的话我就开始偷懒了。就有一个小宝在挂饭嘛，然后吃就后就没怎么上了，相当于给自己上放了一个小假，然后再加上就是40多有那么一点点忙。刚刚那个绝对是小萌新，虽然不是小萌新也是大明星，太清楚了，我就点蜡烛点那个门的。好，又过去这，然后呢我就给自己放了一个小假，还不是有几天没有任务做嘛，我就休息了一下。然后昨天的话，它更新太晚了，都出门了。然后感觉现在就是长大了嘛，就是有时候时间真的很不够用。我一天24小时恨不得有我恨不得有48小时。然后的话，说说今天的任务，今天任务还可以，我觉得都在语言，就很简单。然后我的话好像一共用是10分钟，因为中间我还挂了机一会儿。哎呀，这个上不来，好笑。增加我要回，哎呀，感觉是熟悉的任务。然后我们直播云野，好吧，太久没有就录视频了，感觉说话就是很杂乱无章的感觉。OK， 大手的小板栗，然后过来把蜡烛点了，咱们就回家。以后的话，大概都是早上的时候7点多更新吧。